听你管道。感谢大家来打字，感谢西瓜，哇哇，哇，我去做任务好了。哎，工作是在二楼。嗯，哦，那要清理管道，或许可以拿到。哦，不好意思，你感谢，下个月等你。下个月等你。对，等你哦。酷手霜给杰瑞。好手霜。杰瑞用护手霜，哈，手霜要保护，把它退去，保护喉咙，巩固牙齿，护手霜保护喉咙，还巩固牙齿，哇，好赚啊，能护手强壮，你这个护手霜好厉害啊，哪里买？康熙垫盖我最爱，欢乐的风格啊，那你应该。跟我们最近干爹蛮常在玩游戏，都在玩 LCD， 好欢乐哦，超欢乐的哦，快吵起来了！我倒地，跟我干爹在我旁边丢那个好像叫什么，吸引那个僵尸过来这种，他丢在我旁边，胆汁不是胆汁，另外一个。拍棒，哔哔，对对对，拍棒，就是哔哔哔哔哔，炸自己人是不是？他想搞我。把死老鼠藏在杰瑞的抽屉，好，没有问题，没有问题，没有问题，不要这样啊，没有问题。任务啊，是谁的任务啊？看一下，感觉再次锻炼。哦，团团的任务。啊，死肉的战争。我等一下查他拖鞋，哟，我塞进去了。那你把香菜塞在他的那个吧。一楼中间，一楼中间哦。在哪？是二楼还是上面的样子？对啊，意识在哪？刚刚没有。这里，然后蛋糕区。看到右上角。右上吗？嗯。哎、欸，你为什么就是这样？你就是那种尿尿故意要隔开那种，对不对？对啊，正常来说不会隔开。对，正常男生都是尿尿会隔空中间隔一个。你是波兰人是不是？还是说是哪一个人？就是他们的习惯性就是不互动就是礼貌。那中间要隔一个，要看到他们排队隔一公尺、欸，因为看到中间有小精灵，要隔一個。高，紧张喽！组团在哪里？不是，然后还会怕呢，被看到，故意贴得很近。其实这样反而不卫生。怎么了？我只是翻巧克力的柜子，就有人生气气，有人就在你的留言板留言，你为什么要翻巧克力的东西？然后就被靠背了。来去靠背你，我靠那个哈什么的。那个翻小颗粒的东西被打活该。那个哈什么的抹哈。WTK 聚会，要问一下了。我等一下要看一下聚会时间截止到几号。如果你真的想参加的话，可以讲一下。实用钱，我看到你直接跑出来刷东西，好笑。我智力不够，可恶，智力不够还不能做任务，真是哦。
警察是在看我。哎，这个泽明跟我讲说，如果能把团团的马桶堵塞的话，觉得他乐上好一阵子，接受。哇，这是好像不行哦，私人恩怨哦。所以马桶一定要拿那个卫生纸堵吗？还是？你一直丢东西砸下去，它就会堵住了。反正就是警察是想抓我啊，他在盯你呢，还是说 I see？ 我看着你哦，排除万难排架出去。哎呦，我真的上班没办法，上班真的。上班比较重要啊。啊，会多时间。你为什么要去动我房间？没有，我看一下杰瑞。我不是团团，我找团团的房间哦，就在这里吧。小雨，团团啦，这里啦。哎、欸，真的住同一楼层哎。哦。警察戴林，这戴林，戴林，太戴林。警察代理，白痴！我把这件事讲出来。啊啊！上班比较重要，这样你才有办法躲那版型。白痴！这种东西，这种东西不要。哎呦！要等进来之后再慢慢。没有啦。点名哦。乱讲。点名，丢吼，丢，有了对，没有脚要有了，要去削马铃薯咯。等下你有点到名吗？你拿个床单就好了。有，还不帮影院，把影院的单拿出来晒，晒在门口吗？对，把你的床单拿出来晒。这怎么晒啊？先点你的床衣，点别人的床衣，然后发第一个点空白，空白键，哦，啊，如果要撤下来就是一按久一点。好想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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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真的真的好想你，不是假的假的好想你。一波浪符，一波，感谢风六。氪多少？你是说 low 吗 ？low 我无氪 ，low 的钱也是我自己赚来的啊，现在还在花我之前上班的钱。不好意思啊，借过一下，借过一下。想干什么？你坏坏，团团，你坏坏，这最好看得到字啦，欸我们普通的字，如果是以12字，哎、欸，应该是16吧？这个，他这个是破四的字、欸，哎，太小了吧，看不到啊！小在体验昨天喵哈，我先接好了。对了，这一关拿不出来啊！这一关提示的电话在哪里啊？一楼，好像二楼，一楼二楼。哦，我看到了，看到电话，马上分析。我看到电话了，一楼喊一下哦。哎、欸，莉，我们 HTK 啊，对不起。DWTK 截止到几号啊？巨惨，有人在问，我现在没空看。哦，什么重要的？织物？这太小了吧！我们要去表演哦，如果我们要出去的话，他的剧情是说我们会之后会有一个 来表演的人，然后我们要假装是那一群在表演的人、哦，要扮演马那个对不对？我刚好看到那个，还需要有一些演奏的音乐，所以我们有一些人扮马，有一些人扮那个吗？弹奏乐器的。哇，我想差点讲过扮猪吃老虎，我不要猪。整只个两个墨汁，我们要准备乐器吗？还要准备马吗？等一下我看一下，马那个我来对，二楼好像有那个皮革还是什么？哦，皮革我先拿三个，有了。哦，你好棒哦，你好棒哦，你好棒哦，是不是？是哇，聊天室刷一波是，我现在哈基台不是我，去哈基台刷一波礼物，让你开抽奖，要刷四才有，刷一波。
所以我们要三个皮革，两个墨汁，一条线，才能做出一批。有，我房间就只差一个墨汁了。本专报名这周结束。小毛，你有没有看到那个我们家小秘书在回答你了？好小的啊！来，如果有人翻译成功的话，啊，抱歉，是不是有人没去工作？我没，因为我在克制巧克力。克制巧克力？哈、哦？那个翻译成功，我送他一包乐事。还真的在送，送他一包乐事。乐事对我来说很重要的东西。你看，我如果要送给你的话，哇！感谢感谢感谢牛排。怎么是送牛排？送错了啦！办什么？你想说送什么？没事。你想说什么？就是两个马，一个送饼干呐。嗯，感谢礼物。再给你一个。嗯，这是前半后半，前半后半，我们不用做什么乐器吗？他说表演人员多人，所以我不确定到底是。你看乐器底下有没有六十七、四十、五十那边没有？我正在看。嗯、他说的是表马要两只，然后表演多人，乐手多人，所以我们要做两匹马吗？至少两匹马，然后乐手随便这样。两匹马的话，就是我们四个人啊。因为前半后半不是各一个人吗？不是这样吗？感谢。那谁演奏音乐、啊、？LOKY， 你2月29号生日哦！哇塞，不是啦。感谢四月一次的宝宝是。耶、yeah。啊。四个月一次的哦四、啊。四年一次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看 ID 后面顶个二九，我想说四个月是好像，嗯，好像有点快、欸，好棒哦，你老的好快、哦，过生日了，感谢贝亚斯，哦，他有要做临时用第一题，要走在五十那边，你看，等下我先还任务，好，你可以打五十那边有什么？临时用第一题型，嗯。临时用低音提琴50这边 哦有要木箱吗？还有木棍跟线？嗯，变他地方没有限制，这个是做那个马的，那个要做马的，马的做马的。一年过三次生日，好爽哦！真的，好爽哦、哇，最幸福的啊！真的，点名有没有？哇，那你一年只要送别人一次礼物，别人一年要送你三次礼物，好赚呢、欸！你每个朋友都送礼物换回来，好爽！对啊，超爽的。前半后半有了，接下来就是。叫做琴，琴还是前半后半一个人，然后琴要做两，要就是四个，你就先去看看啊，一只马嘛，我们就先去看看，看他做什么东西。原来这个是你哦，那我们先做两把琴吧。领导要截止，马上去订阅我，秒订阅。哇，你好有心哦。那真是不要吃饼干，这厚。好脆啊、哦！那感谢手刚刚声音是他的，不是我，现在才是我。感谢手环、哦，手环不便宜呢。我突然觉得你感谢手环，你是把两只手举起，不是举起来，握拳跟那个感谢手环，是跟选举一样那种感谢手环，感谢手环，握拳然后抱着那个拳头，两只手握着他的手这样吗？感谢感谢感谢，你蛮常这样子不是吗？跟选举一样，感谢感谢感谢，好像是哎、欸，嗯，可是没办法、啊，搞不好你妈就是你妈妈就是不是你妈妈就是
想在228赶快把你生出来，但是你就是男生。我又看到一个新礼物，那什么东西啊？你们礼物怎么都好多？开始，哎、欸，哈基说没看过。艾因，你那个礼物是什么？感谢克爷的手环。感谢。一直修复，遇到老六什么都不能做，没关系啦。感觉你就算高中毕业18岁之后，我们应该会继续做这种啊。感谢。应该是会了。不 link 吗？啊，那时候你就会跟我说，我小时候看你实况长大，我就开始觉得我好老。哇，感谢雅思的明星。你小六，哇，你们在认亲哦，一堆小六的都冲出来啊。有人可以来一楼上面吗？等一下、哦，一楼上面吃个早餐，我放个东西。